每天除了几个小时平躺的睡眠之外，腰椎有三分之二的时间都在承受 60% 的自身体重的压迫。此外还承担着劳动、工作和各种运动的压力，加之很多人工作学习的姿势不良，因此腰椎就特别容易出问题。腰椎间盘突出症就是比较常见的问题。什么是腰椎间盘突出症？椎间盘由纤维环、髓核、软骨板组成，具有稳定脊柱、缓冲震荡、维持脊柱生理曲度等功能。它就像我们脊柱的缓冲垫。腰椎间盘突出症简单的说，就是因为两节椎体之间的腰间盘出现了突出，压迫神经，导致的腿疼、腿麻等症状，好发于20到50岁的青壮年，男多于女。40到55岁发病率最高，25到40岁年龄段次之。哪些因素容易导致腰椎间盘突出？01突然负重或闪腰，突然的腰部负荷增加，尤其是快速弯腰、侧屈或旋转，是形成纤维环破裂的主要原因。直接弯腰搬东西会导致腰椎间盘突然受力增加，这时腰椎间盘通过薄弱区域突出的可能性就很大。02腰部外伤，在暴力较强未引起骨折拖累时，有可能使已蜕变的髓核突出。此外进行腰穿检查或腰麻后，也有可能产生椎间盘突出。03姿势不当，起床、起立等日常生活和某些工作中，若腰部处于屈曲位时，突然给予一个外加的旋转动作，则已诱发髓核突出。坐在电脑桌前或沙发上，整个人都窝着，腰背没挺直，这会导致腰椎前凸减少，椎间盘压力增加，长期以往腰椎盘腿便会加快加重。翘二郎腿最直接的影响就是骨盆倾斜，腰椎承受压力不均，随之而来的就是腰肌劳损，诱发腰椎间盘的发生。04负压增高，负压与椎间盘突出有一定的关系，有时甚至在剧烈咳嗽、打喷嚏、大便秘结、用力屏气时也可发生髓核突出。05受寒受湿，寒冷或潮湿可引起小血管收缩、肌肉痉挛，使椎间盘的压力增加。06直接因素，如汽车司机长期处于座位和颠簸状态，易诱发椎间盘突出。如果出现腰腿痛，可以通过以下六种方式自查腰椎间盘突出症是否真的找上你了。一分钟自测腰椎间盘突出。一般来说，这六种自我检查方法如有一项符合，就有患腰椎间盘突出症的可能，建议去进行检查。一般通过克拉克确诊是否患有腰椎间盘突出症。一侧腰部疼痛，经臀部向大腿后方放射，直到小腿和足部，有时还有麻木感，咳嗽时加重。二在急性腰扭伤及闪腰后，出现走路一瘸一拐现象。三在平躺睡觉的时候，腰背疼痛不能直，需要用手或枕头托住，或侧身睡觉。四腰酸背疼，坐下休息疼痛不能缓解，侧躺着休息可以缓解。五在下腰部脊柱左右边一横指的某个点按下去有明显疼痛。六只腿抬高试验阳性，被测试者平躺深吸，另一人抬高腿部，腰椎间盘突出症患者抬高在60度以内即可出现腰臀部疼痛，成为直腿抬高试验阳性。腰椎间盘突出康复锻炼方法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些自我锻炼和自我腰椎间盘突出的方法，坚持下来对康复是非常有效的。一仰卧抬起盆骨，动作要点，仰卧位双膝屈曲，一足和背部坐直点，抬起骨盆，然后慢慢拉下，反复20次。功效，该动作能矫正下骨盆前倾，增加腰椎曲度。二抱胸促膝，动作要点，仰卧位双膝屈曲，手抱膝使其尽量靠近胸部，然后放下，一上一下为一个动作，连续做20到30个。注意，不要将背部弓起离开床面。三侧卧位抬腿，动作要点，侧卧位上侧腿可伸直，下侧膝微曲，上侧腿侧抬起，然后慢慢放下，反复数十次。在进行动作时，
也不是快速的上台，而是在控制的状况下慢慢的外展，并且回来原本位置。四俯卧位两点支撑动作要点，俯卧位双膝双手支撑，同时伸直右上肢及左下肢保持五秒，重复十次后换另一侧。训练时背部紧张，保持固定，手脚不要晃动。五指腿抬高，动作要点仰卧位加双手压在臀下，慢慢抬起双下肢，高度依个人情况为准，膝关节可微曲，然后放下，重复15次。医生提示，以上仅是辅助作用，需要在专业的指导下进行，谨防加重病情，治病还得从病因着手，先治病再辅助自我，康复效果更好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